区的管理员已经证实了这个问题，看到那个穿防护服的那个警察跟保安一起来了已经。你看，你看，这看啊，你看，你说得是那眼干有文化人，哎呦，这文化人，说这样，差不多了吧？还能有推出去。这个穿黑色衣服的男的，武汉人，高烧39度，4天，然后在我们医院看发热门诊那一刻，开药没有药，下来退卡发脾气。你看摘下口罩咳嗽呢，故意对着里面咳嗽。哇。